欢迎加入1900重点直播，大家好，我是彭巨。今天一开始呢，先带来关心到是个维修屋顶而造成的死伤意外。大家还记得凯米台风吗？当时来了台湾，也造成了中南部不少地方的灾情。当中云林虎尾的饲料工厂，它的屋顶就出现了破洞情况。因此呢，趁着好天气，业者就找来了钢铁公司来帮忙维修。没有想到，就在吊车交接班的时候，有四名的工人同时踏上了吊篮，疑似因为承重力不佳，四个人就从8公尺高的地方坠落，也造成了3人死亡，1人受伤。蓝色吊车的吊臂升高到厂房屋顶，但上头吊篮却应声断裂坠落地面。不仅吊篮内的物品、工具、饮料四处散落，当时上头的四名工人也因为从高处坠落，1人重伤，3个人当场失去呼吸心跳。消防队员获报到场，由于伤患多达4人，在其他救护车到场前帮忙 CPR 抢救。吊篮哦，断裂啊，4名工人在吊篮里面啊。如果现在砰一声，一声叫就救护车，救护车就出现了。吊车坠落意外发生在云林虎尾在新饲料工厂，厂方因为日前台风屋顶破损，委托钢铁公司维修。下午1点多，钢铁公司找来吊车业者协助，将2名工人吊挂送上屋顶，与上头的2个工人交接，但4个人却同时站进吊篮，疑似超重造成吊臂断裂，从8公尺高坠落。在几个啦？一般都是2个啦，坐上去，然后就是刚好快到的时候要让2个下来，然后2个上去施工的时候就是刚好断掉那个时间。吊车业者说，吊篮使用现成2人，当时正好交接班，疑似没遵守规定，才会4个人都站在里头，吊臂承受不住重量发生意外，其中3名工人送医后宣告不治，1个人重伤昏迷。他也会有限重，另外在作业的时候必须有安全措施，比如说安全帽、安全带。云林劳青处到场了解，通报治安中心调查，除了吊篮超载之外，工人有没有使用安全绳等防护措施，都将一一调查厘清。 TVBS 新闻张崇敏云林采访报道。而在新北市的三峡，则是发生了严重的车祸意外，也导致有人丧生。当时呢，是一个双载的机车，原本为了要闪避这个客运哦，所以说往左切，没有想到反而被后方的大货车所追撞，当场乘客不幸身亡。车道正中间摆着一个蓝色小帐篷，车辆经过纷纷绕道闪避，民警也协助指挥交通。原来这里发生了严重车祸，目击民众回响仍然心有余悸。阮伫找讲，你载的人是受伤的，阮来找无人。其实阮同事讲，无看无看。我看到的时候，他是已经倒卧在路中央了，刚好有那个落差，死角落差。事发就在4号中午11点半，新北市三峡区复兴路与大勇街口，当时有辆客运停靠在站牌，乘客下车完后，客运打方向灯要往左，刚好旁边有辆双载机车，发现客运往左，他也往左偏，结果后方刚好有辆大货车，机车疑似是进入了大车的视线死角，驾驶没有看到机车，因此发生擦撞，骑士被撞后往右摔出去，而乘客则是往左遭到大货车撞击，当场死亡。那我们车站在那边，那停在那边下客，那边有公车格啊，驾车格啊。机车骑士是一名67岁的驻系男子，身上有许多擦挫伤，而他载着的73岁许姓乘客当场伤重身亡。死者太太接获2号，也急忙赶来。据了解，骑士与乘客2人是多年好友，退休后1个礼拜都会见一次面，一起吃顿饭聊聊天。这位途中发生事故，每个星期的叙旧成了最后一面。 TVBS 新闻是宣兰婷新北采访报道。再来，我们要带你来关心到是柯文哲的金华城案件，接下来整件事情还会怎么发展呢？先一个最新进度，我们要告诉大家是北检拿出了新证据，抗告成功，让这个高等法院的法官发回台北地院进行更裁。主要高院的更裁理由是什么？他们认为说，其实被告的主张是毫无所惜，因此还有救民必要，因此呢发回了北院更裁，也就是代表说呢，柯文哲很有可能是以被告身份到北院再次重新召开羁押庭，才会说接下来就是羁押
战斗法的第二回合，但是呢现在要重开羁押庭，什么时候还不确定，但是呢可以想象的是，到时候检方跟柯文哲的律师这边又会有新的攻防，但是这当中的这个关键因子在哪里呢？这一次会抗告成功哦，主要是因为检方提出了关键事证，他们认为说这个鼎越开发的前董事长朱亚虎跟应小薇的对话记录，照理来说柯文哲应该知情。这两边当中可以说是极尽压迫跟凌虐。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住家党部都被搜索之后，遭检察官申请羁押禁见，北院裁定无保请回，超过70个小时才恢复自由，检方提出抗告。至于前北市副市长彭振声被裁定羁押禁见，委任律师同样也提出抗告，进入延长赛。北检跟彭振声的抗告书3号下午陆续送到台北地院，但因为是社会瞩目案件，所以北院必须连同调查内容还有裁定书一并送到高等法院，卷宗数量非常庞大，高院的法官挑灯夜战，直到4号中午过后才结束评议。3号下午，彭振声律师团先到北院递交抗告书，10分钟后，北检也交出抗告书。晚间7点多，相关卷宗送到高院收发室，由高院3名法官连夜阅卷审理，直到4号下午1点半左右评议才结束，由其中一名法官写裁定书。这回由审判长许泰成、受命法官钟雅兰以及陪席法官魏俊明负责审理。如果在阅卷后认为有抗告理由，将会有两个结果：可以撤销北院原裁定，发回更审，也就是说，柯文哲和彭振声将被带回北院重开羁押庭，超过12小时的审议，高院跟裁，北检抗告成功，柯文哲得重返羁押庭。来左边，左边，小心。柯文哲无保请回理由中，法官提到柯文哲并不是都委会与会人员，因此无从直接知悉开会的情形，自身也没有相关的专业，主张信赖形式上具有专业性，而且为多数决的都委会来决议，以及采纳相关专业的彭振声意见，并不是没有依据。而北检提出抗告，抗告书多达20页，恐怕是提出了更多证据，而这些新证据似乎有效说服高院法官，柯文哲再次面临羁押命运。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接下来羁押庭势必是一个新的攻防战，但是看到这边，我们要带你来分析的是高院他发回跟裁的这个重点还有关键是什么呢？其实从这个高院撤销发回的主因哦，是认为柯文哲在这个案件当中，尤其是金华城案是积极介入，甚至用到积极介入这个4个字。但是哦，其实在等待的过程当中，一般来说都是比较焦虑的，但柯文哲从神情上看起来算是蛮平静的，因为在公布前他说心情平静，而且在读书等待这个抗告结果。但是我们从他一整天的行程来看哦，早上他在干嘛呢？他去参加了国民党立院党团总召傅昆萁母亲的告别式，在这之后呢就赶快赶回了台北的台播大楼，等待最后的抗告结果。但是呢上午他到了花莲，其实就曾经向黄国昌来感叹说，掌握权力的人拿这个去追杀政治对手，这样子以后不就没完没了了吗？而且哦，这把锋利的剑接下来砍谁就砍谁，等于说台湾的民主法治将会向下沉沦。但是哦，他其实黄国昌也透过一些直播向大家告诉当时柯文哲在北检里头的反应，他说他眼神直直盯着这个监视器看，就是希望可以让赖清德看到。不过他人在台北的台播大楼，在今天待了超过3个小时，中间是一度出来上个厕所，但神情看起来是蛮轻松的。你心情好、啊？当有对啊，一切有权限。我在读书了，读书读什么书？有高书啊，或者在或者在读。神情看来一派轻松。下午4点35分，柯文哲走出台播大楼办公室，说是要去上厕所，语气听来很自在，想必也是因为这时高院还没撤回原本无保请回的裁定。柯文哲在开羁押庭会担心吗？谢谢谢谢。还是说有跟律师讨论下一步该怎么做？这个会不会委婉那个？时间再往回推到下午1点多，他老早走进办公室。但说起柯文哲这天的行程，从一大早就满满满。彭振声 murmur 说，为何他被压，然后你没事？早上不到7点半，他就搭上坐车，直接前往松山机场。原来4号这天是国民党立院党团总召傅昆萁母亲告别式，包含立法院长韩国瑜、国民党主席朱立伦，通通到场，只是这互动。
握个手，柯文哲却连忙挥挥手，喊着哇干么，转头就走。朱立伦只能尴尬转过头，殊不知两人是搭同班飞机前往花莲。对比与何志伟有说有笑，甚至老友韩国瑜来致意，态度明显差很大。是万一说重开机，阿婷会不会担心？下午一点多回到松山机场时的这个问题，现在已经有了答案，如今又是场硬仗等着他。记者范宇轩、黄志祥、杨佩瑜、张俊台报道。而接下来呢，这个基阿廷在未来的几天，甚至快一点的话，可能明天就会正式召开。但是我们看到柯文哲目前人还在台北的台播大楼，预计呢在等一下的七点半就会出来跟大家说话，我们也会随时的来带大家掌握。我们要带来爬书在这一次的整个金华城案件的司法程序哟，包括是在8月30号这一天进行了检联的搜索，在9号、2号这一天，柯文哲是被无保请回，隔一天9月3号，北检就提出了抗告，在今天最新的消息进度是高院发回跟裁，等于说接下来呢，柯文哲要再度面对的就是羁押。但是种种的这个政治还有检调上的行径都让民众党非常不满，他们说现在你拿了这么多招数要来人格毁灭柯文哲，根本就是一个组合拳要毁掉柯文哲，尤其要点出了不明金流以及关键的变迁。这关键变迁里面是说什么呢？因为主要传出说现在检方手上有一个关键的市政，就是在变迁上面呢柯文哲是有签名的，而且上面还写出彭副，也就是彭副市长，他们的结论是什么？原则很简单，公务员不坐牢。当然这句话可能在大家的眼里或是听在耳里可能都有不同的想法，但是在北检的心里或是在整个检调人的心里，似乎呢这句话都有非常多的联想空间。而这个民众党的吴育轩要怎么说呢？说柯文哲哦，没有要公仆违法，你这样子的做法不是一个组合拳来毁掉柯文哲吗？另外在 AIT 的部分则是关注柯文哲的请假后续，但是哦，民众党现在到底有没有进行所谓的沙盘推演来应对接下来的所有检调还有政治上的动作呢？黄国昌在今天对外回应说，民众党不会进行沙盘推演。沙盘推演，那北检抗告就抗告啊。面对北检再度发起攻势，民众党主将黄国昌态度淡然，静观其变，强调要抗告就抗告。台北地检署3号傍晚补强证据后，针对金华城案柯文哲所涉及的贪污与图利罪细节提出抗告。对此，民众党主要干部包括民众党立委张其凯、秘书长周瑜修等，4号下午也先后到柯文哲办公室开会，还没到沙盘推演聊聊天啊，帮主席打打气。民众党发言人戴瑜文则回应，目前就等高院结果，若要更审，需要有具体有力的事证，不然很难服众。至于周刊爆料，检方查扣柯文哲给彭振声的关键便签，上面写着他们的结论是什么？原则很简单，公务员不坐牢。疑似还有柯文哲的亲笔签名。关于有便签的事情，那这个地方这我不清楚。你去请教放这个消息的那个媒体，究竟这个东西是从哪里来的？那个便签的事情有什么好回的？这个便签是真的还假的？从哪里来的？即使是真的，叫公务员不要违法，有错吗？黄国昌接受专访时，抨击检方要声押柯文哲时，就有莫名其妙的资讯爆料给特定媒体，认为柯文哲所面临的政治追杀不会停。VBS 新闻，萧明正、蔡宜杰、杨佩瑜台北报道。好，不论是便签或是其他的相关证据，其实大家真的想知道的就是前台北市长柯文哲到底知不知情。我们时间要回到9月2号这一天哦，当时他是无保请回，他对外的解释说金华城案的840%的容积率他是完全没有过问，因为作为市长是不应该过问的，所以说他也认为自己完全不知道。但是身为一个台北市长，前台北市长真的不知道吗？台北市议员简淑培就拿出了6张的公文，1、2、3、4、5、6，上面通通都有柯文哲的盖章。他认为说，你身为一个前台北市长，你怎么不可能知道这件事情呢？他的说法说，在都发局内的签询问是否送都委会研议，还有最终核定送公展的2份公文上，你都可以很清楚的看到盖上了台北市长柯文哲的印章，而且你连盖6个章，还签
下日期。他认为说柯文哲不仅装笨蛋，甚至还装文盲。这个公文啊，用的脏啊，全部都是柯文哲自己的章。北市议员简淑培摊开公文，柯文哲一连盖了六个章，这是民国109年金华城都市计划变更案的内签，包含提到准用都更容积奖励增加20%，还有都市计划的公开展览时间地点、说明会时间以及公开展览的布告事项，跟金华城送的都市计划书，都有柯文哲亲自盖章，并签下日期2020年11月11日。没盖这六个章，没签这六个名的话，金华城根本没有机会，它的基础容积就是560。简淑培点出，都市计划案通常由督导公务的副市长盖章，但是因为金华城不是都更区域，却破例使用都更条例，所以上呈柯文哲，不止把自己好装作笨蛋，还要装作不识字，装作自己是文盲吗？自己盖的章自己都不认吗？到了隔年最后一次会议，关键公文是由彭振声亲签压日期代盖柯文哲假章，但是柯文哲不知情吗？彭振声有没有跟柯文哲讲要代觉醒这个章？如果有的话，那柯文哲一定知道，没有一个副市长会偷偷摸摸去进行。市长授权章分成好几颗，假章由第一副市长使用，通常要市长有授权，案件有共识，副市长才会盖下去。也不能因为最后面那个章没有他盖的，而是用甲级的市长章盖的，就代表他前面都不知道，这个逻辑行不通。金华城案争议多年，柯文哲曾经盖过的章或是授权盖的章，将成为关键法庭攻防。TVBS 新闻郑胜为、陈玉文台北报道。而现在前台北市长柯文哲卷入的还有这个商办的疑云哦，现在呢钟小平跳出来，甚至提供给检调情资，认为说柯文哲可能跟威金集团当中是有关系的。他提供给检调的情资，指控柯文哲4300万买商办当中到底有没有猫腻呢？因为柯文哲自己的说法是，当时其实是这个商办的屋主要赶着出国，所以呢他才急着把它买下来。但柯文哲的说法似乎被钟小平所挑战，他说他去调查了这个屋主姓陈，因此呢连连的调查之下，他发现说屋主跟威金集团的董事长是一样姓陈，而且还是一个大老板，所以他合理怀疑哦，就是一个金华城的董座的房子，所以他也把整件事情串联起来，包括金华城的案件跟政治的现金案件当中到底有没有关联呢？而对此，民众党就回应说，其实不清楚钟小平说的到底是谁款单呢？今天事情闹成那样，伤害这么重，你还拿不出来？如果都拿不出来，我们不禁怀疑你是个假买卖嘛。第一个假买卖，第二个如果又是跟金华城的假买卖，那还得了？台北市议员钟小平提供给检方的证据就是这，质疑柯文哲拿选举补助款4300万买商办，疑似和金华城有关。这个是没有经过中介买卖的，然后很可能是朱雅虎啊、李天朵他们介绍，这些都跟威金关系密切的人，然后介绍阿北去买嘛。说柯文哲没经过中介，就是透过熟人介绍，而且买的还比市价贵。当时柯是这么说的：杜月还在的时候就去买哦，因为刚好那个屋主急着要脱手了，因为他们要全家移民到美国去呀，哪一国我不知道，我知道要移民出去呀。又说别人急着要出国，去移民啊什么？我去查，根本父子都住在那边，好不好？这屋主啊，中华路2段75巷。啊，那个叫做爱国里，那是我的选区，我那边很熟嘛。钟小平提供建物登记簿，陈姓屋主还有房子正好在他选区里，房屋所有权人又这么刚好都姓陈。三楼是兄弟哦，有4户，是等于是门对门这样。我问哎，这个陈是谁？我去打听嘛，他说大头家啦。没再供了。按照钟小平说的地址，外观就是一栋老大楼。管理员说没有陈玉坤这人，而钟小平指控柯文哲收金华城公关费，上午才被民众党告，但他没再怕，下午料继续报。我其实不知道钟小平在说的是谁，我只好像有听说他昨天还冲去别人家里面，不知道要干嘛，然后造成人家的困扰。钟小平指证莉莉，认为柯文哲和威金有千丝万缕关系，现在已经把证据交出去，就看检方采不采信。TVBS 新闻综合报道。
好，针对目前柯文哲可能要面临到是第二次的羁押庭，到底心情如何呢？大家看到的画面哦，就是在刚刚他离开了台北的台波大楼的画面，而且神情上看起来蛮轻松的。但是呢，接下来马上要进行的，接下来势必是司法攻防，而最新的进度我们也会持续的来带您掌握。再来，我们来看到的就是台北市万华这名男子了，他停车要缴费离场，但是疑似没有完成所有的流程，所以他无法把这个纸钞给放进去，让他非常生气。一气之下，他竟然直接拳头挥向机器，也造成这个缴费机的荧幕破裂，无法使用，害得后面所有的客人都跟着大塞车。帽衫男子站在缴费机台前，不断朝纸钞口投现金，却怎么也无法成功。我还剩你。一边投钱一边喃喃自语，之后再重来一次，输入车牌又想投钱。这边不行，再换反面，大哥直接投降了，但最后却是一拳往荧幕锤下去。整个荧幕瞬间碎裂，上面的安全帽也掉下来，因为是触控荧幕，完全无法使用了。但仔细一看，大哥，你根本没有完成程序，就急着投钱。他没有，送钞成功，可是当下他就已经有点生气，就敲打我们的这个缴费机。那第二次的时候，他在操作完输入车牌号码之后呢，他又忘记去点选照片，没办法缴费的时候，他这个时候就整个怒气就暴冲下，然后就破坏我们的荧幕。事发就在台北市万华，业者越讲越无奈，因为输入车牌后要先点选车辆照片才能缴费，他始终没有完成程序，难怪无法投入纸钞。只是让业者更无法接受的是这个装无辜，然后打电话到我们客服，说我们的告诉我们的缴费机故障，那后续我们发现到这样的情况呢，是该顾客所为，也影响到后面一二十组的客人。61岁的孙姓男子把缴费机锤坏后，还假装其他客人。最后业者告知可以投入旁边小箱子，就帮他打开栅栏离开。直到掉了监视器，才发现他就是凶手。这举动任谁都看傻眼。只是缴个停车费，却大动肝火把缴费机砸了，这下被开罚25000元外，还有赔偿费在等他。TVB 的陈光就是崔宇台北采访报道。所以心情控管、脾气控管还是非常重要的。刚刚看到的是打机器，接下来我们来看到的是砸超商。在新北市的超商，店员就遇到这样的状况：有名男子喝醉酒跑到超商里头，而且手上拿的是170公分的铁棍，到处乱砸。但为什么要这么做呢？主要就是因为前一天他到了这个超商里头消费。但是呢，他认为说这个店员口气太差了，他气不过，隔天再来报复。报案，有人拿着铁棍砸超商，警方火速赶到现场。你搞假三字经是不是啊？好，该保管束了。你搞假三字经来了。远景就在正前方，他情绪还是很激动，手里握着长170公分长铁棍，还不断呛警，双方爆发激烈拉扯，过程中害远景受伤。请他出示身份证件，他也都不愿意配合，说你怎么可以查证没有身份的？但是他就是已经全身酒气，还拿着一支170公分的铁棒在路上走，那有被他推倒，就是膝盖有点擦挫伤。还好铁棍最后被远景夺走，才没伤到人。发生地点就在新北市永和一间超商附近，不到200公尺就有国小，甚至还有运动中心。当时早上9点多，店内客人非常多，结果这名男子竟然当众拿着170公分的铁棍到场理论。但这间超商附近店家表示，平常就很多人。早上的话，基本上应该就是上班族居多。那如果再早一点的话，应该是学生去，因为学生要上课，所以应该是会带去买早餐之类的。店内所有客人吓到不敢动，店员也赶快报警，闹事民众砸完超商就跑了，但因为特征太明显，而且还拿着这么显眼的铁棍在附近徘徊，马上被警方拦下。他供称前一天喝了酒到同一间超商消费，觉得店员口气很差，就爆发第一波冲突，警方有到场处理，但男子还是很不满，隔天气还没消，再度到超商想给对方教训。店家目前还没提告，但无缘无故拿铁棍到街上啪啪造，还闯进超商挥舞咆哮，真的吓坏不少人。警方依涉违法裁处，只是为了出口气，就这样挥铁棍，最后还是被法办。TVBS 新闻李国政、吴雅妍、盛分新北采访报道。
不知道大家有听过丧尸烟弹吗？这是一种三级毒品，当然警方查的也非常用力。这一次呢，是海巡署的苗栗分队，他们查到了两名嫌犯，发现说他们专门在海边交易这样子的毒品，当场人赃俱获。而且根据了解哦，这两名嫌犯本身是没有前科，他们实在是太缺钱了，才从对岸走私原料进来制作这种毒品。大批警力全副武装，持枪往前冲，接着包围白色轿车，大声呵斥：“趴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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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趴下！双手抱头！”两名嫌犯无路可跑，马上下车趴在地上投降。警方除了将人上铐逮捕外，也在车上搜出了大量毒品证物。多少来？你带多少来？六包。六包多少？多重？六公斤。日前，海巡署苗栗查缉分队接获线报，有民众在卖丧尸烟弹，巡线趁嫌犯跟顾客在苗栗竹南镇海边假日之森一带交易时，到场查缉，当场人赃俱获。之后，警方也在他们的住处搜查到了分装毒品的证物，他们总计查获了7.4公斤的三级毒品、依托米酯以及混合烟油弹14000多颗等。他们表示，这些原料数量非常庞大，大约可以制成85000多颗的丧尸烟弹。依托米酯是一种超短效的静脉药物，常用于手术的麻醉。以下列子将依托米酯添加到电子烟油中，吸食以后会出现无法思考、控制身体、异常战斗的行为，俗称的丧尸烟弹。行政院也在今年的8月5号将依托米酯公告列为第三级毒品。根据了解，两名嫌犯分别29跟30岁，都没有前科记录。为了想要赚大钱，铤而走险，从对岸走私毒品原料，要制作丧尸烟弹贩售。这下钱还没赚到，先被逮捕移送，得不偿失。TVBA 新闻谢国军、许立凡、廖凡英、苗栗采访报道。再来，我们来看到绰号“丫头”的屏东陈姓角头，上个月中呢，在高雄遭到了枪杀。今天上午就是他的告别式，选的地点是他的老家屏东，而且全省有超过2000人到场参加。警方也严阵以待，出动了271名的员警，层层接护。先把我往前，我再把他们引导出来，好不好？不好意思。Okay.距离屏东角头丫头告别式的会场还有1公里，警方就设下第一道路障，因为所有人员得先下车排队，并且核对身份。除了看身份证，还得人脸辨识，最后确定没有带危险物品，才能徒步进入社区。但由于四周都是乡间小路，担心有人超捷径闯入，距离会场最后200公尺，还得核对有无盖章。第二个供电单位，丙方国际；第三个供电单位。由于这场告别式事先预估将有2000人到场，为了防止有人滋事，警方从原本的200名警力，最后增加到271人，有少年队外围拦查身份，霹雳小组荷江实弹路口警戒，还有刑警负责搜证，果然陆续查获到未成年、通缉犯以及失踪人口。根据查获通缉犯2名，失踪人口2名，未成年1名。就在角头丫头告别式场外，出现了超大阵仗的超跑送行车队，迈阿伦、法拉利、兰宝基尼等破千万跑车，名言好几百公尺，甚至有新车价约3000万。2023年最新款的劳斯莱斯幻影，就连车牌也特地挑过，出现55888的铁支牌。超大阵仗的送行车队，警方一早也不敢大意，逐一盘查各式跑车。而这一支上亿元的超跑车队，也重现了2022年丫头父亲告别式惊人的超跑像。这次光是千万超跑就号召了51辆，第二贵的是这款灰色的迈阿伦765LT，市价约2500万。他们原本是说要36辆，那其实一个礼拜要找36辆就不太好找了。然后在这一个礼拜的时候，因为他们应该是说丫头兄的人缘蛮好的，又在这一个礼拜里面增加到40辆，
四十辆增加到51辆。只花短短一周打造的超跑车队，细数押头送行李车的阵仗，其中劳斯莱斯就有18辆，宾利1辆，兰宝基尼有13辆，法拉利12辆，另外迈拉伦则是有7辆，其中还不乏有特殊色。一共51辆的千万超跑，市值将近8亿元，而这还不包含17辆的百万阿法。千万超跑一字排开，排场依旧是相当吸睛。TVBS 新闻爱的检核信 SN 小组屏东报道。各位观众朋友，要加薪啦！现在呢，最新的最低工资连续9年调升，但是我们就来看到这个消息，对很多人来讲听起来好像蛮开心的，但是一则一喜，一则一忧。我们先来看到最新的数字哦，最低工今天召开了最低工资审议会，决定呢从现在的月薪27,470元调高到28,590元，据在时薪的部分也从183块调到190元，调整的幅度来到了4.08%。预计呢，在明年的元旦之后就会正式生效了。但是这个数字一来，当然，如果你本身是领最低工资的观众朋友，应该觉得还蛮开心的，加薪了。但是看在很多的企业家的眼里，觉得哦，这万万不可。为什么呢？因为如果说在今天这个月薪3万左右的民众，你会觉得哎，好像变相的被减薪了，而且呢，你无法调薪，甚至你可能要特别担心的是通膨。很有可能反映在你自己的身上，这怎么说呢？我们先来看到商总理事长他怎么说，他说这个月薪的涨幅其实已经超过预期了，接下来企业会怎么做？第一个，如果人太贵了，我干脆把人给砍了，所以有可能出现的第一个状况叫做削减人力，这样子缺工的状况就会变得更加严重。再来，好，如果我真的还是需要雇人的话，我干脆把这些成本反映在这个商品的售价上面，所以接下来有可能出现的就是调涨商品的价格来因应。整体来说，不论人变贵了，还有东西变贵了，大家反映在我们的生活里头就是通膨情况。甚至我们要来看到的就是这个2024年薪资领先群还有落后群的比较。以这个领先群来说，有哪些行业呢？包括大家很熟悉的软体业、工程业还有经营阶层、幕僚阶层以及工程研发，这个薪资哦都来到了6万块以上。但是我们所说的落后群，也就是在这一次调涨最低工资可以说是受害最严重的一群，是哪些行业呢？包括是行政、总务以及医疗保健服务以及操作技术等等，都是相对来说是薪资比较落后的情况。但不管怎么说，接下来恐怕各行各业都会出现缺工还有通膨状况。决定每月最低工资为28,590元。民众期待的数字终于公布，首次最低工资审议会4号召开，经过会议讨论拍板定案，从2025年元旦开始，每月最低工资从原本的27,470元调升到28,590元，调幅大约4.08%。至于最低时薪，则是从183元调整到190块钱，涨幅大约3.8%。这一次大约会有257万名的劳工受惠，而台湾的基本工资从2016年以来连续9年都有调涨。我们双方之间应该要有一个折衷跟协调哦，跟一个趋近中间值的处理哦。虽然是折中处理，但是劳资两方到底满意吗？开会前，劳团希望争取调涨5%，资方则觉得要控制在3%。结果出炉之后，全国商总理事长许书博就说涨幅超过预期，企业未来恐怕会削减人力，缺工问题也让服务业的经营更加困难。行业的接受了，我们担心的是怕这个物价会跟着调薪，会有所影响。商总跟资方希望政府对中小企业提出具体有效配套措施，降低营运冲击。到底有几家可能会因此倒闭，还是未知数，难以估计。看政府怎么样表现嘛。明年劳保要增加了，整个物价也会跟着涨。但也有劳团不满，说这一次的劳方代表委员大多不是受雇员工，难以代表广大基层的心声。看来这一次调薪，劳资双方都有反对声音，如何兼顾两边权益，恐怕还有很大的讨论空间。 TVBS 新闻黄俊维、谢宏睿、黄凯晶 SNG 小组台北仓报道。
不过我很好奇，想要问我们这个荧幕前的观众朋友，到底你觉得是涨太多还是涨太少了呢？而且对你的职业来说会不会有冲击？欢迎在留言区里头告诉我们。我们现在来看到，其实现在对很多人来说，当然荷包绝对要加深它的深度，要怎么加深？开源跟节流，我们就先来看到开源的部分。其实现在很多人都会斜杠，甚至从自己的职业去延伸出新的商机。我们就要带你来看到是洗冷气，这名冷气达人哦，陈先生，他其实本身专门做的就是冷气维修，维修的年资16年了，专门维修安装洗冷气，薪水还不错哦，一个月可以来到7到8万。但是呢，还是有淡旺季的区别。以现在来说，绝对就是旺季了。像是旺季6到9月的时候呢，它可以安装维修的业务是居多的。等到淡季的时候，也就是10月到3月，那时候比较少人开冷气了，他就专门做这个保养跟洗冷气的生意，甚至大型的电风扇机型保养，他本身也非常在行。所以说，在淡季的时候，他开发新的客源、新的业务，就是希望呢赚得更多。但是如果以洗冷气来说，到底可以赚多少啊？如果在今天是挂洗的话，一台大概2500，还有拆洗的话就多一点喽，来到了3500，每天最多可以洗3台，这样加加减减，至少呢可能就多了接近1万元的收入。本身他也让自己加薪许多。清洗师傅开工前先铺上防水罩，再把集水槽管线安装完成，开始清洗作业。先用清水冲洗完毕，接着用药水深层清洁，不到几分钟，下面的水桶洗出了一整桶的黑水。极端气候下，夏季高温不断攀升，冷气真的家家户户必备的家电。冷气师傅陈先生原本也在电器行工作，负责安装维修冷气，累积16年经验，看准了清洗冷气商机，自立门户接案子赚钱。因为像你自己在公司做，跟自己出来做有什么差别？比较弹性，啊，收入嘞。会慢慢追上跟上班差不多的。陈师傅说，冷气清洗分为挂洗、拆洗两种，价格从2500到3500不等，平均2小时完成一台，一天清洗3台就能赚近7500元。洗的话还要维修，就是你可以坏掉就马上处理。收入好吗？还不错。还不错，还不错，但是蛮累的，说真的。过去电器行安装维修工作，每天工时超过10个小时，现在改成接案，增加冷气清洗业务，工时减少，月收入一样维持5到8万不等。遇上旺季，客人预约较多，辛苦一点就有机会冲破10万元大关。TVBS新闻陈志忠彰化采访报道。好，刚看到的是开源，再来我们要看到的是节流。我们说到花钱哦，通常大家最熟悉的一句话叫做钱要花在刀口上，但是哦，其实有时候花钱也可以帮自己买到了更多资产。所以我们要带你来看到穷人跟富人当中思维的不同。我们就先来看到，其实以大家的花钱方式来说，有2种类别。第一种，你就是这种单纯的消费，或者是有人解释是浪费，像是你常常买一些自己不需要的奢侈品啦，只是因为你想拥有，所以呢就造成一种浪费或是单纯消费的情况。当然你可以把钱花在投资上面，投资财富或未来，像是买一些 ETF 的产品啦，还有每月的配息等等，其实都可以让自己用钱滚钱的方式创造更多的收入。但是这就比较出2种不同的思维。我们先来看到富人的思维是什么呢？他说，其实在花钱的时候，他就在思考说，你为什么要花这笔钱，而且把这钱买在资产上面，可不可以为自己创造更多的财富？但是如果以相对来说穷人的思维来讲的话，他是舍不得花钱，而且把这钱牢牢的守着，尤其现在利息是比较低一点点的，死守钱没有办法帮自己赚更多，或者是你在花钱的时候，你根本就没有想到为什么要花这笔钱。所以说学花钱就是等于为自己赚钱。小资的理财教主他就说了，你要特别注意到，你不要去做一些无意义的冲动型消费，例如说看到什么包就想买，看到什么鞋子就想要拥有，你去培养一些创造力跟赚钱能力，就是成为自己有钱人的一大步。但是最重要的，花钱投资自己，也可以帮自己提高了薪资的水位。
白花花的钞票是上班族每天认真上班讨生活的最终目的，但同样领着固定的薪水，有些人却能把钱变大，有些人却是越花越穷。花钱的话，我会去买 ETF 或是股票。那一开始的时候，我股票的话，我的投资原则就是买进好公司，可以当一个好股东，然后公司它会透过赚钱让自己的市值成长，那相对的它会反映到你的股票身上。对上班族来说，当然希望薪水可以换来更多收益，目的也是希望减轻日常的负担，算是一个被动收入啦。那有些人为什么越花越穷，是因为花钱，因为他都是没有花在，就是说这个商品它是可以带来收入的。那你可能买奢侈品。对于钱该怎么用，每个人的见解可能不一样，能创造的价值就会产生差异。我觉得其实花钱这件，它其实是很有智慧的。那一般的人呢，他只是平常他就是花钱，可是他没有想到说，其实他花的钱，其实他是可以赚回来的。当有钱人的时候，他会去思考是，他赚的每一块钱是不是可以帮他赚回更多的钱。所以呢，他就不会靠时间体力去赚钱，而是他会用钱去帮他滚钱。出过不少理财相关书籍的杨倩玲博士就点出，能创造更多财富的人，用钱时花更多的时间思考花钱的效益，其实关键也在于他们更有自制力。这个调查就是说，就是别急着吃棉花糖。假设就是同样给棉花糖给一群小朋友吃，他们做实验就是可以忍受之后，就是如果晚一点吃棉花糖，他可能将来可以得到更多棉花糖。就发现说，如果可以晚一点吃棉花糖的，他们将来的不管是在学业啊，或是在成就上面，他们其实是都会比急着吃掉棉花糖的人会更有成就。这项实验是1966年到1970年史丹佛大学针对幼儿园小孩所进行的研究，他们可以选择一份奖励，像是棉花糖或是饼干，但也可以选择等待一段时间之后得到两份奖励。最终结果显示，不论是学术测验成绩、教育成就或是身体质量指数，愿意等待的小孩表现都更好。但这并不代表要牺牲生活当中的小确幸。我花着喜欢，我可以换着开心，这件事情重不重要？很重要啊。你花的东西上去 ，OK， 这个东西可以增值，那叫附加价值，不一定要有。但这个前提的假设是你没有花钱花过多的状况下，你不要跟我说你是月光族，然后跟我说我没有那个我这样花钱很爽，说我知道这样花，这就不对，这个有点矫枉过正。你要花的，所以我刚才讲的前提是花的快乐，前提是你花的是适当的钱。消费的目的和背后的意义，正是影响你走向不同道路的关键。因为浪费和花费天差地别。不过，专业投资人也提醒，善用钱也不一定要很有钱，从小地方就可以慢慢改变。其实大家都听过十分之一理论嘛，你十分之一去买，尤其是这个所谓的小资族，你十分之一拿去买保险，十分之一拿去把钱存起来。去做投资型的 ETF 也好了，黄金也好了，等等之类会涨价，长期会涨价的东西都好。哦，这就是，那你剩下的钱不就是你可以花的钱吗？学什么是钱，学怎么花钱，学怎么赚钱，学怎么存钱，学怎么去回馈社会，就是捐钱。就从怎么认识钱到钱的运用，这是我小朋友3岁的时候我开始给他看的书。同样是钱怎么使用，可能造就不一样的人生。因为有些人在乎的是短暂的快乐，但有的人却能将眼光放在未来的效益。 TVBS 新闻郑胜伟、谢丹慈台报道。再来，同样是经济话题，我们来看到是美股的状况。在9月份一开局，美股四大指数是全部收黑哦，尤其当中的费城半导体指数重挫了7.75%，特别是半导体还有 AI 族群全倒，像是我们很熟知的辉达还有英特尔都是有下挫情况，而且下挫的幅度还不小，包括是辉达的周二市值呢蒸发了2789亿美元，创下了美股最大的市值跌幅。但是
为什么会跌这么多呢？外国媒体其实就分析了当中的原因哦。例如说，在八月初重挫之后，其实在之前已经出现了大幅度的反弹，还有在辉达财测公布之后出现了反转讯号，尤其是 AI 族群很担心说，会不会现在一直炒这个股价真的已经过热了，很担心这个泡沫会跟着破灭。还有就是呢，美国的经济数据并没有太好，制造业的指数是连续五个月出现了萎缩情况，但是美股不好，联动的当然就是亚洲股市。我们先来看到台股的部分，台股的部分呢，今天下挫了999点，最后收在21092点，创下了史上收盘第三大的跌点，包括是台积电。跌破了900块钱，最低一度来到了888元。其他像是联发科、鸿海都是有下挫情况。不止台股，包括是日经、韩股跟港股，还有大陆的股市也都是全数价跌。所以说，当然对很多的投资族群，尤其投资在股市里头，脸应该也是蛮绿的。但是说到 AI 这个话题哦，从前年一路炒到现在。半导体展也在台湾登场，在大师的论坛当中，台积电、日月光、三星、Google 首度有四大天王同台，当然也不得不提的就是 AI 话题。台积电的执行副总就说 AI 是一个巨大的机会。辉达执行长黄仁勋三号现身 MLB 旧金山巨人的台湾之夜，在上万球迷面前站上投手球开球，而黄仁勋也直呼非常喜欢台湾日。不过如今 AI 霸主惹上麻烦，传出映射违反反垄断法，已收到美国司法部传票，导致三号股价跳水，中场崩跌9.53%。如果加计盘后持续下挫的状况，市值已蒸发近3000亿美元，约台币9.6兆，等于少掉超微加英特尔的总和。而在7月31号和辉达正式签署协议，成为合作伙伴的台湾自动化设备大厂广昱也持续关注。他身为这个 AI 的一个龙头厂商了，我想所有的议题我们一定都非常关注。短期辉达的股价面对到的是市场上的一个不确定性，那么就长期来看，辉达的基本面应该都还是能够维持在一个比较稳定成长的一个状态当中。而广昱也在半导体展秀实力，受惠 AI 之下，总经理也透露，2024年自动化订单至少达60亿，创下新高。来看到这个半导体天车可不简单，它可以搬运装着 IC 晶片的载具，移植到辉达的 AI 平台上面做虚实整合。不仅更快更省时，准确性良率也更高。另一头半导体展大师论坛中，台积电、日月光、三星、Google 首度四大天王同台，由日月光执行长吴田玉主持，带来 AI 晶片世纪对谈，掀起高潮。We do see opportunity in productivity, cycle time, speed learning, and throughout many area using can use AI. So I do believe AI is a huge opportunity.面对全球 AI 无极限的发展下，不同产业间如何加速半导体生态系的跨界合作和建立新竞合关系，都将成为未来主导产业应用和激发 AI 潜在可能的关键。TVBS 新闻连志刘轩台北报道。刚刚我们提到辉达的股价暴跌，不知道有没有影响到黄仁勋的心情呢？因为哦，等于说他的财产一夕之间缩水了100亿美金，刚好呢，同一天他在美国职棒旧金山巨人队举办的这个台湾之夜担任开球嘉宾，到底他的心情如何？我们交给国际中心的记者冯云杰来告诉我们。辉达执行长黄仁勋穿着背号93的巨人队球衣，戴着棒球手套，挂着微笑。美国职棒旧金山巨人队三号举办第一届台湾之夜，特别请来黄仁勋当开球嘉宾。黄仁勋稳定发挥，精准投球，让全场沸腾。开球前，他还向媒体表示非常喜欢台湾日，而黄仁勋也很贴心，在热身前特别到台湾球迷区帮大家签名拍照。不过就在开球这一天，辉达才因为被美国司法部发出传票，股价暴跌9.5%，黄仁勋的财产一夕间损失100亿美元。不过显然他的心情并没有受到影响。黄仁勋五月才在奥克兰运动家队担任台湾日的开球嘉宾，当时现场被球迷挤到寸步难行。这次主办方特别管制动线，甚至有球迷赛前2小时就到现场等候，拿手边的物品要给黄仁勋签名。黄仁勋的魅力无法挡，
签名拍照样样来，让不少球迷留下难忘回忆。而我国驻旧金山经济文化办事处也PO出多张照片，不少台湾侨胞也在这一天高举中华民国的国旗到现场共享盛举。接下来这个场合，或许大家也可以到这里头共襄盛举。这个地点是桃园龟山的宪光二村，在这里有新的吉祥物，大家看到了高达7公尺的龟吉拉，才刚展出，其实让很多的民众都觉得非常吸睛，而且有高达7公尺，一般民众站在旁边看起来都非常迷你。黄褐色的竹篓堆在墙壁旁，近看就只是普通的竹编和铁线，但远看，一只超大乌龟趴在墙上，窗户上还有一只只露出尾巴和脚，模样超级可爱，相当引人注目。因为我们龟山其实就是有一个龟的名字，所以想说特别来看一下这只乌龟，蛮有气势的，赞啊，超赞的，超赞，就是、很有趣很大的装饰艺术，应该可以吸引大家来玩吧。民众路过纷纷停下来拍照，有人则是特地到访。展览还没开始，已经成功吸引关注。大乌龟出现的地点就在桃园龟山宪光二村内的建筑，是今年桃园地景艺术节的核心布置之一。长宽深约7×4×3.5公尺，甚至取名叫做龟吉拉。一般成人站在旁边显得超级迷你。展览13号才开始，就已经有许多人来拍照打卡。很有创意，然后没有想到说他会用那个菜篮子哈来做成那个编织成乌龟。乌龟身体是竹条和铁线编织而成，龟壳则是好几个竹篓拼在一起，远看很像堆满了钱币。晚上点灯后又有另一种氛围。其实龟吉拉的创作理念也有提到，乌龟是招财化煞的神兽。中央造币厂刚好也在桃园龟山，将钱币与乌龟形象结合，甚至还有钱都归我的吉祥谐音，让巨大的装置艺术不只是壮观，也结合了地理文化等意念，能够带给民众更深刻的印象。 TVB 新闻林俊兰听桃园采访报道。的确，有刚的画面让很多人都留下深刻印象，但是台湾小吃也让日本男星七木富聪留下了深刻印象。他再度来到台湾，而且还上阿里山喝茶。这一次呢，担任观光代言人，说来到台湾绝对不能错过的就是美食了，要向自己的家乡，也是日本，宣传台湾美丽。大家好，我是崔哥，不好意思，王总。大家好，我是七分的招呼。中文自我介绍好像有点不太熟练，没关系 ，NG 后再来一次。日本男星七富木聪造访宝岛，担任观光代言人，用行动支持爱台湾。So happy to be here because I really love Taiwan。そういう皆さんの優しい僕は大好きです。だからやはりこの場所は僕にとってのすごく。到底有多爱台湾？七富木聪甚至来访超过10次，这次要贯彻代言人的使命，向日本人传达台湾的魅力。僕が旅で一番大事にしていることは食です。台湾のご飯本当に美味しいですね。来るたびに思うんですけど。太ってしまうんじゃないかっていつも心配になるぐらい食べ過ぎてしまいます。七富木聪说，终于去了阿里山，还大赞台湾茶真的很好喝。去年出席金马六十也说过，虽然和台湾没有血缘关系，但每次来都有种回到故乡的感觉。不过像他一样喜欢来台旅游的日本人还真的不少。2024年第一季人次就达到34.8万，当地节目也常常来到台湾进行拍摄。搭乘手扶梯往下，还不忘亲切挥挥手。他是日本艺人小泉孝太郎，来台湾录制旅游综艺。还有民众在莲池潭看见他与另一位男星是刚在一起，就连在高铁站也能看见他们的身影。网友纷纷直呼，这么多日本大咖都在台湾，能够遇见真的很幸运。TVB 新闻林玉珍、范宇轩、沈寿台北采访报道。再来，同样在日本，我们要带来关心到的就是杉杉台风的残留云系为日本的关东地区带来的暴雨，千叶县淹水的情况是非常严重的。另外的地方要来关注到的是菲律宾，因为摩羯台风重创菲律宾，还引发土石流。尽管台风杉杉已经离开日本好几天，但还是受到残留云系影响，关东多地都降下暴雨。
千叶市区街道淹成河，水高逼近半个轮胎，甚至经传发生小规模土石崩塌，所幸没有人受伤。最新还发现，位在鹿儿岛县乌九岛一棵树龄约3000年的神木弥生山，不敌山山的风雨威力，从根部直接断裂倒塌。而11号台风摩羯则是重创菲律宾。北部持续暴雨成灾，水位几乎到达成年男性的一半，垃圾家当全都飘在水面上。奥罗拉省东部甚至出现土石流，至少14人死亡。ang ano po ang hiling lang po namin na sana makita na lahat sila。风雨强劲，不断有灾情传出。马尼拉附近省份周二更宣布紧急暂停上班上课。南韩济州岛则是热得吓人，连续57天高温打破历史记录。기후에대한위기가닥쳐오고있구나하는것은조금피부로느끼고있습니다。连日高温不仅人类受不了，还导致虫害增加，种植高丽菜的土壤出现各种病毒，南韩的国民美食也拉响警报。기후변화나뭐이런문제에서오는이제어려움때문에나름투자생산비는더많이들어가는것같아요。为了避免再也吃不到泡菜，南韩也在想方设法。온도가높아지다보니까높은온도에서도자랄수있는배추품종육성하는일들도추진하고있습니다。除了研究低海拔种植，也在讨论如何增加产量，减少暖化带来的美食危机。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接下来马上就要请宣彤来告诉我们天气状况了。尤其刚刚看到泡菜的新闻，我想到的是我妈跟我说，说很担心台风来了的话，有没有可能菜价又再度飙升？不过最重要的问题是，好，接下来未来几天的天气变化，还有没有可能有新的台风来影响我们呢？宣彤。好，确实有大家关心未来有没有台风有机会影响台湾。而在这之前呢，我们先为大家来看一下这个摩羯台风。虽然摩羯台风对于我们台湾没有什么直接的影响，但是呢，它的强度在持续的增强当中，甚至呢，它在今天早上的时候已经来到了中度台风的等级。它现在进入到南海，这里的强度还是非常的强，有助于它的发展。海水温度很高，因为之前的台风都没有来到这，所以太阳照射到海面之后，这里是一个极暖区，温度都在30度以上，再加上垂直风切弱，以及高空有急流通过，所以这里呢的发展强度甚至有机会逼近于中台的上限，甚至来到强台等级。所以有一说啊，可能它会成为2018年山竹台风之后登陆华南最强的台风。所以之后一周，如果你想要去到广东、广西或者是粤西、海南一带的朋友，都要特别留意这个台风的最新动态。再来，我们看到的就是在香港呢，其实现在它已经发布了这3号风球，也就是沿海的风浪相对来的会比较强一点点，而预计在明天中午之后也有机会会发布热带警报，热带气旋警报，所以到时候就会有强风骤雨的出现。还是要提醒，在香港如果你要去的话，还是要注意未来几天天气可能不太稳定。而对于台湾呢，可能外围环流的影响，在今天到明天依旧在东南部地区会有一些阵雨出现，而且呢，这雨有时候来的可能会蛮大的，甚至像今天来说，累积雨量在东南部地区都有来到100毫米以上，还有在沿海地区以及在离岛呢，也会有长浪，在小琉球已经观测到1.5到2米以上的浪高。而这个台风最强会到什么程度？我们来看气象署的资料，它有可能进中心风速在24到36小时会来到53公尺，代表它是有机会来到强烈台风的等级的。但是这个台风啊，其实相比之下对于台湾的影响真的不算特别的大。倒是需要留意的是，在下一周在台湾的东侧海面上，这一个大的低压云簇有机会会发展为热带低压或者是台风。但是呢，热带低压的几率相对来说比较高，因为它的强度不太会特别的强。但是需要注意的就是它会往台湾的方向来靠近，无论是传统模式，无论是 AI， 都有机会在下礼拜一、礼拜二之后有机会会靠近台湾，所以会为整个东半部地区带来间歇性的阵雨。再来要看到的是，就是在这一个低压云簇它的东南侧呢，这里还有机会再生成一个台风，而这个台风呢，时间点可能会比较后面一点，可能要到下礼拜四之后有机会会生成，但它的强度就相对来说比较强了。但是这一个都是属于后期的模式预测，我们且走且看。我们先来看未来几天的
的天气状况。以礼拜四来讲，天气状态跟今天蛮类似的，基本上在整个东南部地区还是比较容易会有雨，而这个雨主要是因为摩羯台风的外围环流，而在中南部地区则是以午后雷阵雨为主，北部地区高温少雨。但是到了礼拜五、礼拜六呢，你看到整个水汽相对还是比较多的，但是这时候台风已经走了，是因为台风这时候走远之后，台湾还是处在一个相对的大低压带内，所以在南部地区还是要注意海陆风的符合，在西半部早上的时候就会有阵雨，而在中部以北其他地方呢，则降雨以午后雷阵雨为主，这样子的天气形态会一直维持到礼拜日，甚至到下礼拜二。只有一点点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在东北部地区也会开始出现一些短暂的阵雨。东北部地区之所以出现短暂的阵雨，是因为有一个热带系统相对的靠近，也就是我们说有机会比较容易成为热带低压的这个热带系统会靠近，所以当它相对靠近的时候，这个降雨几率就会大幅的提升。最后还是要特别提醒大家，没有下雨的时候温度很高，整个西半部地区都是34到37度以上的高温，尤其在新竹以北有机会出现37到38度以上的高温，所以未来几天还是要慎防热伤害，小心中暑，不然很有可能会有热出毛病的状况。以上这几气象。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